嗨，Miss Wong，好久不见。我还记得你第一次来看我的时候是看咳嗽的问题，你的咳嗽太特别了，遇到下雨天就开始咳，然后没有下雨就没有事情。你现在咳嗽觉得怎么样了呢？因为我之前工作是要一直讲话的，所以如果咳嗽伤风的话，他就没有办法很正常的工作，所以刚好做了这一个治疗之后哦，真的是好太多。那你还记得当时我们用了多久的时间来进行这个调理呢？我们大概用了1-2个月的时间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治疗好，所以我觉得这是很有效果的啊。虽然讲中医医疗的时间会很长，可是它调理恢复的时间是很永久的。我还记得 after 这个 treatment 了过后一阵子，你突然间出现，就讲你的皮肤好像有出现一些不舒服的情况。那时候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每次用的那种保养品是 OK 的，突然有一天就不 OK 啊，它就一直开始烂，然后脱皮。然后我就找回你，然后讲说，可是治疗是有效果的，我现在是没有这种状况啊。这2次我都是使用中药调理，因为一般人听到吃中药，除了怕它的味道不好之外，还有怕很麻烦吃。那你觉得安心中医的中药会很麻烦吗？讲真的，每个人觉得中药很可怕，其实我觉得蛮方便的，它就是药粉，然后我只要泡水就可以喝，没有想说中药还要炖啊、煮啊几个小时才能喝药，我没有遇到任何这种情况。这样谢谢 Miss Wong 今天有花时间过来我们诊所跟我们分享，希望以后你可以再介绍更多病人给我调理啦。谢谢，可以，没有问题。